不要一直叫爸爸，一直叫爸爸，知道吗？因为你只要叫一万次爸爸，爸爸就会死掉了。我叫你几次啊？不要玩了，上去睡觉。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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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跟妹妹讲了一个小谎言。不要一直叫爸爸，一直叫爸爸，知道吗？因为你只要叫一万次爸爸，爸爸就会死掉了，知不知道？不要一直叫。讲完之后，安静了一下子。安静一下子开始调皮，又被我骂了一下。我叫你几次啊？我有没有说过？大声一点。不要玩了，上去睡觉。哎，我刚这样会对他太凶了。我觉得有一点，你要不要上去看一下？好啊，我叫个妈呀。哈哈哈哈哈哈你们换布布好不好？嗯，醒来要换布布啦。